感谢天恩师德，领导点燃是慈悲我们诸位点燃是慈悲诸位前贤，大家晚安。今天讲豫卦。豫卦这个豫呢，就是和乐的意思啊。就是讲一群人呢，相处在一起啊，可以很合得来，和乐融融合作无间和乐融融。所以这个是很好的卦尤其像我们办道就需要这个豫卦因为这个道亲呢能够相亲相爱，合作无间在一起非常的祥和快乐。这就是豫的意思，就是和乐的意思就是它不是。豫是乐的意思啦，快乐，但是它这个乐和一般的快乐不同一般快乐所以个人的快乐，所以一般呢，它快乐是个人的快乐。那这个豫讲的是众乐，不是这个自乐所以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独自快乐不如众人一起快乐所以它这个豫的意思就是众乐的意思大家都很快乐。所以道场如果说有这种气氛，说哎，我修道大家在一起很快乐，那就表示已经进入豫卦了，那我们上一个卦是谦卦，就是因为大家能够谦卑忍让所以才可以和乐融融所以说要进入豫卦，要从谦卦进来那豫卦的这个卦象雷地豫。雷地豫就是所谓大地一声雷嘛，就像那个春天春雷一响这个大地呢就万物复苏所以就有一种哇，春意盎然所有的生命都复活起来了，就春天就有这种感觉所以这个雷地豫呢就是这叫什么？春雷响。惊自出就是那些自居在那个地底下的这些虫啊、蛇啦什么的野兽啦，通通都跑出来了然后就大地一片繁荣的景象所以有一种欣欣向荣之象。这从卦象来看是这样，雷地豫那我们先把这个卦辞念一遍：豫，利见侯行师那豫呢，就是能够让一群人在一起，和乐融融，大家在一起都很快乐，很祥和。所以如果有这种能耐的话，因为人多是非就多如果人多在一起，非但是非不多，而且还非常的快乐，那就可以怎么样立见侯行师就是有这种众乐的能力有这种能够让众人在一起。相处得很和谐，很安乐，那么就可以呢，立于建侯行师。建侯就是建立一个国家，然后行师的意思就是，非但建立一个国家呢，而且还可以出征，还可以扩大这个国家的版图。那以我们道场来讲，就是说，你可以建立道场，而且非但能够建立道场，还可以道传万国九州，关键就在我们不能光发愿说我要建立道场，我还要道传万国九州，我还要不断的扩张传到很多国家，传到很多的地方很多的县市那 你要做到这一点的话，这一点这个很重要。你有没有办法让一群人在一起，大家相处得非常的和谐而不是三五个人凑在一起就你是我非的就八卦不断了，那这个是没有办法的这就没办法见猴行师。所以从《易经》这个豫卦就可以点出来今天由小到大今天我们想要道传万国九州想要化娑婆土为莲花帮目标虽然远大，但是呢，基础要建立在你有没有办法，比方一个佛堂，一个家庭佛堂然后这个家庭佛堂里面这个可能只有十几个道亲，大家都相处的都很快乐、很和谐。如果有这种能力的话呢，那就表示我们有
我们有这种潜力啊，可以见猴行师啊，道传天下，这样，这是非常重要的啊。所以人不是光凑在一起就好了啊，大家在一起，那合得来合不来，这个非常重要的。彖曰，看看孔老夫子怎么说啊。彖曰，欲刚硬而自行，顺以动欲啊。刚硬而自行，他是讲这个卦象啊。这个卦象呢，只有一根阳爻，阳刚之爻就在中间啊，在这里啊，第四爻啊。那这个阳刚呢，上下相应啊，上面是阴的，下面阴阳会相感应嘛，所以上有上下相应之象啊。啊，上下相应，所以叫刚硬，阳刚，但是上下都有阴柔之爻来跟它互相感应啊，所以就有一种啊默契和谐的象啊，阴阳感应嘛，默契和谐之象，所以能够相感应啊，然后就可以怎么样自行，你的志向呢就可以啊实践，自行的意思就是实现你的志向啊，这个志向预卦的志向就是见猴行师啊。所以他能够行志得志于天下啊，原因就是因为能够一个阳刚呢跟阴柔互相感应啊，就是就代表说一个领导者能够啊上上下下都可以处理得很和谐啊，要刚硬而自行啊。所以这种能够居在这个中间的位置啊，上面的长辈，下面的晚辈，啊，上面的前贤，下面的后学，道场来讲，啊，我们每个人前面都有前贤呐，后面都有后学，前贤后学的关系，透过中间这个桥梁，能够联系得非常好，啊，刚硬而自行。所以关键就在什么？就在《大学》里面《治国之道》里面讲的啊，所以所恶于上啊，恶以始下；所恶于下，恶以事上啊。我们每个人都在中间这个位置，上面一定有人，下面一定有人啊。就算一个国王啊，那上面也有啊所谓的大佬，对不对啊？像马英九上面还有什么吴伯雄啊、连战啊这些大佬，对不对？他已经是总统了，上面还有大佬啊。然后下面当然文武百官，对不对啊？所以每个人上面都有啊。都有长辈，下面都有晚辈啊，那就是上下关系呢啊，就是要所恶于上勿以始下，所恶于下勿以事上，就以自己的中心点，我如果不喜欢上面人怎么对我啊，一般人就不喜欢上面人对自己呢，就是以指气使嘛啊，就命令你做东做西的啊，以指气使啊，哎，那我就不要用这套来对下面啊，那我不喜欢下面的人对我啊的态度啊，要不忠不义啊，那没有尽忠职守啊，敷衍了，做什么事情都敷衍了事，那我就不要用这套呢来示上啊，我不要让上面人觉得我是这种人啊，我是这种敷衍了事的人，不忠不义之人啊，所以啊，这个叫什么？最怕就是上慢下暴啊。啊，那居上位的人态度傲慢，居下位的人呢暴躁
啊，脾气暴躁，很难，因为这个是这样的，傲慢啊，上下之啊，这个人有那种，人有那种这个叫什么啊，上行下效啊，上面怎么做，下面会效法的啊。所以上面人如果傲慢的话，下面没办法傲慢，他没有那个权位啊，他就会变暴躁。他这个傲慢的变形就是暴躁，啊，像那个以前现在这个韩国总统，他的爸爸以前也是总统，叫做朴正熙，大家很年轻人就不晓得了，啊，朴正熙，他就是一个军人出身，啊，然后个性很傲慢，然后呢，他的下属就很暴躁。啊，所以有一次他的下属在吵架的时候，那个情报局长和警察局长啊，和警察总长在吵架，就是这个情报局长就把枪拿出来，啊，就射这个啊警察局长、警察总长啊，啊，就那个，然后呢，然后就后来就抓狂了，就突然间拿枪啊，就把那个朴正熙给杀掉。这朴正熙是被亲信的部署暗杀的嘛。其实也不是暗杀了，就是抓狂，因为暴躁啊，因为关系就是这样，他平常就是这样吵来吵去的，上慢下暴。所以居上位的人最怕说傲慢，傲慢的话下面人就会很暴躁啊，所以上慢下暴啊，这就是不好的关系。那上下关系最好是什么啊？就是叫做上仁下敬啊。居上位的人啊，仁慈仁君，我们说人王护国，对，人王才可以护持国家。居下位的人要敬业乐群，所以我们在居下位的时候，我们就想我要敬业乐群，因为我都希望我的下面人能够敬业乐群。敬业乐群的意思就是说跟大家不要是非很多，跟大家都合得来，然后工作很认真啊，这下要敬。那居上位的人啊，就是要仁慈。我都希望我的，我上面的人能够对我很仁慈啊。那我自己居上位的时候，我对下就要仁慈。这就是所谓的啊，挟举之道啊，物于上，物于使下；物于下，物于事上，才可以呢相应，刚应而自行啊，才可以建立一个啊和乐融融的一个道场，一个国家。所以这个是我们特别要注意的啊，人很容易这样啊，甚至有时候当父母亲也会这样。当父母亲有时候就哇，哦，令杯熊多啊，就会傲慢，口气啦、态度都傲慢。然后下面人他没办法傲慢啊，他是小孩子啊，他就会变得脾气很暴躁啊，最后亲子之间的冲突就越来越多啊。所以这个是人很容易犯的毛病，上下的关系一定出来，就很容易变成不是上慢下暴，负面的。啊，相反呢，就是要上仁下敬啊，上仁下敬。所以刚硬而自行，顺以动啊，欲顺以动也是讲卦象啊。下面是坤卦地，坤卦这是属柔顺的，因为大地是最柔顺的啊，逆来顺受啊。那雷呢，就是动啊，就是动。所以雷动九天之上嘛。啊，所以雷霆啊，雷霆闪电就是啊，就是行动力最强的啊，这叫顺以动啊。意思就是说，有一种人的个性是很适合呢，让一个团体变得很和谐、很快乐的啊。就是说，这个人如果主席是的话啊，什么样的人呢？就是他符合这个卦象的。他的个性非常的温柔，温柔体贴。可是一般来讲啊，温柔的人呢、啊，就我们台湾人讲说看暖型啊，那暖暖那样子啊，做事呢看寒蛮啊。哎，他很温柔，可是他又行动力很强哦，这个很特别的哈 啊，他又哇啊就灵俐耶啊，就很敏捷，做什么事情都很利落啊，然后又个性很温柔，一般做事。行动力强的人都脾气比较坏，对不对啊？那脾气好的人都比较这个啊，
就卡韩蛮这个样啊，所以说哇，他又敏捷，又这个啊，又利落，做事又利落，然后个性又很温柔，这种很不容易有的一种生命的一种特质啊。只要具有这种特质的人出现的时候，哇，那就很好了啊，什么事他都会做，做事又快又好，啊、个性又好，啊，又很温柔体贴啊。这人在中间呢、啊，因为他行动力强，就会接触到很多人。温柔体贴呢，又会让很多人都认同他啊，所以一下子他就变成一个啊一个触媒啊哈、啊，就哎每个人都受到影响了，都会变成说人与人相处啊，就是啊大家在一起都笑嘻嘻的，然后都抢事情做啊，事情都抢着做，而且做得又好又快又好啊，就造成这样子的一个团体里面的一个所谓怎么讲呢？一个这个啊风气啊，以我们道场来讲叫道风。他的道风就是这样啊，大家都啊很和气很柔顺，然后又呢很勤劳很勤快啊，所以这个叫顺以动啊，这种特质出现了以后，这种道风出现以后呢，就遇了啊，就可以和乐融融了，这个团体就变得就出来了，这个预卦这个团体就出来，这种就潜力无穷，像这种特质的团体啊，到哪里都会不断的发展啊茁壮，大家都愿意投入这种团体啊，啊，一般人会讲说，哎，道好修，人事难办嘛，对不对？啊，跟人一接触，哇，就很烦恼，啊，就很烦恼，就冲突摩擦很多，然后事情呢，大家就是，啊，做事呢做，啊，就是，恭维就搞恭哎，啊，做歹级就还蛮呢，啊，这是一般的特色是这样啊，吵架很会的，啊，但是做起事情来什么都不会啊。就是不是顺移动的啊，觉得顺我很柔顺，什么都不跟你争，但是做事呢我做得很好啊，抢着做啊，这是预卦。所以欲顺移动，故天地如之，何况见侯行师乎啊，啊，说顺移动呢是天地如之啊，连天神地子，天上的仙佛菩萨，地上的这些山神土地啊，城隍土地啊，都会来支持你，认同你，叫天地如之啊！你想想看，我们所以天地就是我们的父母嘛，对不对？就是我们的父母，天父地母嘛。天上的仙佛菩萨了，地上的城隍土地都是我们的父母啊，父母官呐、啊，父母神。那以父母的立场来看，如果你有一个小孩，哇，温柔体贴。啊，又很勤奋，又很勤劳，啊，家事什么都抢着做，你会觉得这个孩子太好了，对不对？啊，你一定会用心全力的去栽培他嘛，去爱护他，栽培他。好，仙佛菩萨也要看这种人出现的时候，天地如之啊，仙佛菩萨都伸出手要来栽培他，这是值得栽培的人才啊。所以有很多奥援，奥援就是什么？神的力量进来叫奥援啊。我们时常讲说奥援啊，这个奥呢讲的就是啊，以前人拜神的地方啊，就在这个啊房子的一个西北的一个角落啊，在那地方拜神啊，在那个地方叫做奥啊，所以这种神明的力量就会进来，叫天地如之啊，连神明都来支持你了，何况啊见侯行师乎啊，何况是人呢、啊、人当然支持你了啊，因为你要见侯行师就要大众，就是要同心协力嘛，大家都认同支持，就是连天神弟子都认同支持的，何况是人呢、啊、当然同心协力啊，当然可以见侯行师了啊。所以这个顺以动这三个字虽然简单 啊要做到的话也不难 啊但是要求自己啊，也要教育道亲啊，要做到顺以动啊，这有点像我们传统道场讲的啊，叫做什么？叫兔子腿、王八脸嘛，啊，乌龟脸啊，要脸皮要像乌龟一样厚啊，随便人家骂啦啊都没有关系，但是跑的动作很快，行动迅速啊，所以这就是所谓的顺以动啊。就可以见侯行师啊，天地以顺动，
故日月不过而四时不特、啊、天地就是顺移动的、啊、就是顺移动，所以说日月不过、啊、太阳不会超过这个界限、啊、晚上跑出来，月亮也不会超过这个界限、啊、这个白天跑出来，所以说日月不过而四时不特，春夏秋冬四时、啊、季节分明叫四时不特，而且天地都是在运转之中，它没有停止的，不断都在动、啊、我们人也是一样，不要好逸恶劳、啊、要这个践行不息、啊、要践行不息，要不断的在行功的意思、啊、就像天地日月都在行动之中，都在运转之中，人也是不断要在行功、啊、但是行功呢要顺、啊、要能够这个柔顺、啊、不要说很强势、啊、很傲慢不行的，所以温柔，所以它从牵挂来的，豫卦前面又是牵挂、啊、你要谦卑温柔、啊、谦卑柔顺、啊、然后呢、啊、行功、啊、所以这时候呢就是圣人以顺动，所以圣人也是一样以顺动、啊、柔顺、啊、而且行动力又强，这时候呢就可以刑罚轻而明服，就是就算你去刑罚人家做错事，你去责罚他，老百姓都佩服你，没有话讲啊，刑罚轻而明服。欲之时矣，大矣哉呀、啊、为什么讲刑罚轻，因为一群人在一起啊，你不能说光大家在一起啊就是这个乌合之众啊，啊就是黄奕柳后啊，黄奕到顶柳后不行，做错事一定要刑罚啊，一定要处罚他，一定要受到这个刑罚，就算我们人不去处罚呢，上天也会处罚、啊、就怕上天出手、啊啊、上天出手的话那个出手有时候都很重、啊、人不出手上天就要出手、啊、上天出手都会很重的，就会像耶稣讲的、啊、与其这个拳手拳脚下地狱、啊、不如断手断脚上天堂、啊、上天出手有时候是这样的，很严重的、啊、断手断脚的，所以说做错事都要刑罚、啊、但是因为这圣人有这种特质，他是这么的谦卑柔顺，又这么的、啊、牺牲奉献、啊、又做事这么又快又好，所以让人不得不佩服他、啊、就被这种人处罚、啊、他心甘情愿、啊、这种仁慈奉献的人，对，大慈大悲牺牲奉献的人、啊、一天都在牺牲奉献，个性又这么温柔、啊、然后被他处罚我敢玩、啊、我愿意、啊、所以刑罚轻而明服。那如果说是哇，上面的人就只会指挥你做东做西，自己什么都不做也不奉献、啊、就是傲慢而已、啊、那当然人家不服气了、嗯、欲知时矣，大矣哉呀。所以这个豫卦呢，它的时意啊，它的时机因缘啊，它的义理啊，是非常的伟大的啊，非常的重大的。所以说我们啊，必须这个豫的意思就是说，一群人在一起要怎么样让它合起来，合起来就是要让大家在一起哇，到顶就欢喜，大家在一起好快乐 啊， 啊，好快乐呢，就要有中间有这种顺以动的人啊啊。这些我们像我们道场的这些谈判人员都要提醒自己要顺以动啊，个性要温柔，行动要敏捷啊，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呢把这个团队精神给带出来啊。相曰雷出地愤豫啊，这是讲这个卦象雷出地啊，这个雷呢从大地出来，大地一声雷啊，叫雷出地愤。愤的意思就是说啊，就是说这个所有的生命呢啊，因为春雷一响啊，那些什么啊草啦通通都发芽了啊，虫子啦什么的，冬天的植居的虫啦兽啦通通都跑出来了啊，然后呢这个树叶也都发芽了啊，就代表一种奋发有为的意思。
所以豫卦呢有奋发有为啊，就是一种这个充满了朝气啊，充满了朝气，春意盎然啊，奋发有为。这是雷出地奋啊，先王以坐月崇德，就是古代的圣王啊，他为了要让一群人在一起啊，一个国家这些老百姓能够相处得很和谐快乐，所以呢他会创作雅乐啊，创作雅乐，创作雅乐呢用这个音乐来陶冶人心啊，可以崇德啊，可以让你的德性呢越来越崇高，但这不是一般的音乐，是雅乐，优雅的音乐。所以我们道场里面这个圣歌啊也很重要啊，道歌啊，圣歌啊，你像基督教也很重视这个圣歌啊，天主教啊，他们都有专门啊这种创作圣歌啦，写作圣歌的。像以前在西方的，所以西方的那个音乐啊，它的基础音乐都是古典音乐啊，那个古典音乐基本上都是圣乐，都是从圣乐这个系统出来的啊，都是属于宗教音乐这样。所以中国的音乐也是啊，然后这个雅乐，雅乐都是怎么祭天的时候，祭天祀祖的时候要演奏的啊，要雅乐，都是这种雅乐都是可以通神明的啊，所以它不是在那种靡靡之音啊，不是光听了让你起很多的情绪欲望的。现在音乐就不同了，要激动你的情绪欲望。真正好的音乐是，哎，你听了以后你的心情会变得很平和，你的七情六欲啊都会淡化下来，而不是相反的激动，哇，听了各种情绪都跑出来，各种欲望都被刺激出来了，那个都叫靡靡之音啊，那不是雅乐。所以以前圣王就会创作雅乐，可以让你听了以后呢啊，就可以德性越来越崇高啊，所以这叫坐月崇德。所以他会演奏雅乐啊，然后大家就啊这个那些七情六欲啊统统放下了，然后再来做什么呢？因见之上帝啊，因见之上帝是什么呢啊，就是献供祭祀啊，献供祭祀，见就是献供的意思啊，献上供品来祭祀啊，叫因见之上帝，祭祀上帝，我们叫明明上帝啊，以配主考啊，然后让祖先，历代的主考就是历代的祖先啊，那历代的祖先呢啊，像我们拜佛，我们的那个县乡里都有啊祖先嘛，都有自己祖先啊，所以这种祖先全部都会进来啊，以配主考。那在他这边以配主考还包括什么？就是尧舜禹汤文武周公，就是历代的这种祖师啊，哈、啊，有历代的这些圣王啊，这一脉相承啊。啊，这些所谓大圣人呐、啊，已经归空的大圣人呐、啊，都全部都会出现啊，就透过这样子一个坐月崇德因见之上帝啊，这些主考全部都会来护持啊。但是真正的祖宗保佑啊，我们讲真的祖宗保佑，不是光你林家的、张家的、陈家的、郭家的祖宗保佑啊，讲的是我们的啊历代祖先呐、啊，通就是说这个啊炎黄啊，就是说我们的这些啊这个历代的圣人啊，啊，全部通通来护持，这样以配主考，一个国家就需要这个样，道场更需要，啊，更需要这些主考全部都来了，啊，全部都来护持你。那方法就是坐月崇德，献供祭祀啊。所以在我们道场里面，这个献香啊、献供啊，这是非常重要的啊，因为神明一旦介入以后，仙佛神圣啊，上帝一旦介入以后啊，人与人之间的那种芥蒂啦、冲突啦、摩擦啦、心结啦，哎，这种佛力介入以后就很容易就化解掉了啊。所以在一起拜拜的时候是最好的啊，要全心全意来拜啊。那还有唱圣歌啊，但我们现在比较没有创作雅乐了啊，就是哎，这种圣歌雅乐啊，这是他们是前奏是这样子的。先演奏这些雅乐，大家就已经心平气和了啊！这是这个坐月崇德，这是第一步啊。最重要是再下来的啊，因见之上帝以配主考啊，这时候才算是说啊进入状况了。这时候呢，其实人合不合得来啊，最主要是心的问题了 啊。当我们心中对别人的不满啦、啊、怨结啦、啊、
心结都放下了，疏解开来了。有时候不是说叫你放下就放得下的，啊，叫你宽恕就可以宽恕的。那种心结是自我也不想怨恨呐、啊，我也不想不满呐、啊，啊，我也很想原谅别人呐、啊，可是我就是打不开这个心结，所以要透过这个啊，坐月崇德，因见之上帝以备主考，啊，除了上帝啊，老母娘的这种护持，老母嘉陵以外，还有这些仙佛神圣，叫主考。主考讲的都是仙佛神圣，啊，这些仙佛神圣呢，哎，全部都来，啊，全部都来护持，啊，这时候呢，就会造成这个团体啊、哦，哇，非常的祥和，非常的和谐，非常的融洽啊。像我们聚了这么多人，像我们宝光，像我们天律道场这么多人呢、啊，人多当然很好，但是人多要合得来最好。啊、大家在一起哇就华裔、啊、道定就华裔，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最好的办法就是、啊、道场的这个、啊、办道啦、啊、献香啦、献供啦、拜拜初一十五拜拜啦、老母大典啦，还有办道，办道最好最能够参与、啊、这些都是、啊、这些都是因见之上帝以配主考、啊、虽然我们这那一部分比较弱了，坐月崇德这一部分会比较弱一点啊。可是我想将来一定会出现，我们道场因为刚刚开始啊，这种坐月崇德的这种人才啊还没有整个开发出来啊，不过将来一定会有这一面啊。所以说基督教就有所谓的圣月啊，然后佛教就有所谓的梵呗啊，梵呗、圣月、雅月啊。中国呢儒家就有所谓的雅乐啊，然后佛家有梵呗啊，那天主教这个系统呢就是有啊圣乐啊，以后我们一定也会有那个道乐，我们道长的音乐啊。在《史记》里边就有讲，音乐影响人、感化人，速度最快，速度最快啊。同样呢，负面的影响也最快啊。所以你像那个青少年都很爱听音乐啊，只是听的不见得是好的音乐，可是对他们有没有影响？影响非常的大啊。好，再来看我们六根爻啊，六根爻就是告诉我们。要进入这个预卦啊，简单的说，你要怎么样子能够合众啊，能够合众，我们人是群体的动物啊，你难免要跟很多人在一起相处，但是怎么样能够融洽祥和，这个叫合众啊，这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我们一定要有这种能耐啊。小到家庭一个单位，三个人五个人凑在一起，啊，那是在一起呢，是一天到晚呢玩个秀趴呢，啊，还是啊在一起非常的喜悦啦、快乐啦，啊，那这就决定说你人生是幸福的还是痛苦的了，啊，你很有钱有势啊，但是夫妻一天到晚争吵，像我们看很多这些。富贵人家对不对、啊、家庭的纠纷很大，闹到台面上来的、啊、最近不是还有一个企业家富二代啊，然后呼吁他爸爸不要再打他的老婆，不要打媳妇，还有说公公打媳妇的这种事情啊，所以这个就是就表示说啊，人与人之间的相处啊啊多么容易起怨恨啊啊多么容易有冲突摩擦啊，所以要合众啊，这是非常重要的啊，不要说是我们办道的人，一般人也要跟别人能够合得来啊，我们人是群体的动物啊，怎么样跟别人能够相处得很和谐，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啊一个生存的法则啊，也是一个生命的艺术啊。
那为什么会合得来，为什么会合不来啊？有哪些因素，这里边就会慢慢提到啊。第一个，名誉凶啊，就是破坏和谐啊。破坏和谐最大的杀手就是第一根爻，名誉。名誉什么意思呢？名就是自鸣得意啊。就是自己啊，公开就怀疑，自己主张很强烈，啊，哇，意见很大很多，打碎虾，啊，讲得很开心呐、啊，啊，大名大放，嗯，叫名誉，你说得很高兴啊，别人都被你吓跑了，啊，所以名誉凶，啊，这是第一个破坏的。啊，就是很多人呢、啊、在团体里面，哇，声音很大声啊，面红耳赤啊。都要照他的意见呢、啊，啊，不尊重别人的意见呢，自己声音最大声，嗯，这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啊。嗯，现在有很多社会学者就在研究啊，啊，说我们的社会、啊、往往都是大多数盲从的人，被少数大声嚷嚷的人，啊，牵着鼻子走，啊，所以说有时候民意不一定是大多数、啊、是少数人声音特别大，叫民意，啊，声音特别大。就大家哇，那你够大声啊，你够吵啊，够凶啊，大家就听你的了啊，叫名誉，啊，所以一开始是很高兴啊，名誉啊，哇，我大声讲我就很快乐，我大声讲啊，我表达我的意见呢，我坚持我的意见呢，啊，你们不听我就要跟你吵，啊，那你可能一时得逞了、啊，这个事情可能就照你的意见去做了，但是大家都讨厌你了，啊，最后人际关系就坏掉了。那如果一个团体里面每个都是这种人，那就完蛋了，那就整天吵架了，啊，所以最怕出现这种名誉，啊，就是每个人都很固执，坚持己见，啊，然后互不退让，你小到一个家庭，说夫妻两个各自名誉，啊，那就是吵架嘛，那越吵感情越薄，啊，吵架人的感情经不起吵架的。连夫妻啊，同床共枕啊，常常吵架，都爱不下去的，啊，到最后都没有感情了，就想到另外一半，就想到那种吵架的时候那种互相互不容情的那种指责啦、批评啦、辱骂啦、攻击啦，心情哇万箭穿心呐、啊，啊，百味杂陈，那种美好的甜蜜的感觉一下都没有了，啊，夫妻尚且如此啊，何况是一般人呐、啊？朋友啦、同事啦，或者道亲啦，经不起这种折磨的，经不起这种摧残的，啊，所以千万不要说啊，这种啊，这种这个啊，就是啊，这种大声啊，大声吵闹啊，这叫名誉啊，名就是表示声音很大，大声吵闹。所以他预卦里面就只有一个凶，就是这根爻，但也可以点出来啊，其实人与人相处没有那么难啊，简单的说不要吵就好了啊，最怕吵，吵没有用的啊，不要争吵啊，争吵大部分都是哇哇很固执自己的意见，就会产生争吵啊，这名誉就是吵闹的意思啊。相曰：初六名誉，自穷凶也。就是如果你很喜欢表达自己的意见啊，很坚持，然后又啊又很这个很强烈，那终于呢，好了，你要讲你自己去讲吧，我懒得理你了啊。最后呢，会自穷凶也啊，最后就会自穷。自穷的意思就是什么、啊、就是会被孤立掉了啊，这种爱发表意见爱吵闹的人啊，不尊重他的意见，他就要吵就要闹的，最后就会困穷啊，就会在团体里面呢被莫柄掉啊，
人家吵不过你啊，我不理你可以吧？那当然就凶了，因为豫卦的字就是讲要见猴行师嘛，啊，见猴行师绝对不是你大声呵斥啊可以造成的，啊，一定要顺以动啊，要谦卑柔顺啊，啊，牺牲奉献，啊，才可以带动啊。光是吼吼叫叫啊是没有用的，啊，可是我们人有时候，哦，要办事，一群人你要带动他办事，我当兵就很容易这样子，啊，长官要带动这些阿兵哥就开始用骂的用吼的，啊，要不然我就要判你刑啊等等的，啊，军法审判啊，啊，这就名誉，啊，那一开始可以得逞，开始很快乐啊，就欲啊，欲很快乐啊，啊，你们都怕我了，听我的了，到最后就自穷凶也，啊，所以就算连当兵都不能这样子啊，所以带兵要带心呐，啊，带兵要带心，所以我们看最会带兵的人是谁？打仗百战百胜的，啊，项羽，项羽《史记》里面记，我们说项羽这么凶啊，啊，项羽说大吼一声啊，几千个人都会胆战心惊啊，可是他对他的部下啊，非常的温柔。啊，对他的部下非常的温柔，啊，非常的温柔体贴，啊，然后呢，部下生病他都会亲自去喂他吃药，项羽有这种特质啊，所以所有人都愿意为他效使命，啊，被他带过的兵啊，都愿意为他效使命。所以带兵尚且如此啊，何况是我们平常跟人相处，啊，所以不要说大声就赢了，这个是很我们人很容易变成这个样啊，所以这跟瑶瑶特别注意啊，啊，你看麦叫一公你大声就赢啊，我吵赢了就赢了啊，最后就自穷凶也，所以很多破坏家庭和谐啦、道场和谐啊，或者团体和谐，都是栽在这根名誉上面啊，就是大声声嘛，简单的说。六二戒于时，不终日增吉，啊，戒于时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你在一个团体里面，你要耿戒如时啊。戒于时就是戒就是要耿戒的意思啊。所以一戒不取啊，一戒不取，意思就是他很廉洁，很正直，很廉洁啊。好像石头一样啊，不会被诱惑的，啊，不会被诱惑的，如如不动，要戒于时啊。所以这种一戒不取、正直廉洁之人，啊，不终日增吉。那这个戒于时有一个好处啊，啊，就是它可以让你怎么样？智慧大开，啊，因为戒于时就表示你不会被欲望诱惑，啊，不会被欲望诱惑，一戒不取嘛，啊，一戒不取就是对于物质的诱惑、物质欲望的诱惑、金钱财物的诱惑、食物美色的诱惑，都啊都可以抗拒得了，啊，所以这种呢。少思寡欲的人啊，孟子讲的养心莫大乎寡欲嘛，啊，就这种寡欲之人啊特别有智慧，这叫什么？格物致知，啊，大学第一章格物致知，格除物欲啊就会有大智慧啊，所以这种人是会有大智慧的，所以不终日增吉啊，所以他不用整天在那边啊，哇，我要怎么带这群人，我要做这么多事情，要怎么样啊，怎么样计划啦，啊，怎么样阴谋啦，啊，怎么样子安排啦，啊，不需要这样子，不需要整天去思量筹划，不需要，不终日啊增吉，只要自己正就能够吉啊。这跟尧呢，孔子很重视他，所以特地在易传里面呢，啊，把它提出来啊，扩大解释啊。178页，我们翻开178页啊，第三段看到没有？子曰啊，知己其神乎，有没有看到这一段啊？这段就是讲这个，啊，
这段这么大一段就是讲这根爻啊。子曰：“知己其神乎？”啊，他说圣人有大智慧啊，可以知机啊，可以见机而作，知机，应机说法，见机而作啊。所以像神一样啊，啊，知己以其神乎，就像神一样。那为什么有这种能力呢？其实每个人都有的，不是说哇圣人特别有智慧啊。今天后觉刚来的时候，从佛堂过来，才有一位道亲是在学校当老师的，啊，他就说，哇，他最近很崇拜孔明。我说你为什么会崇拜孔明呢？诸葛亮啊，啊，那神机妙算嘛。他说因为他最近看一个电视剧叫《三国》，所以他就崇拜孔明。啊，他说我要怎么样才能够成为孔明呢？成为诸葛亮呢？啊，他还强调说是诸葛亮不是诸葛亮。我说我知道了，呵呵，那差太多了。啊，这诸葛亮就是知机呀，啊，啊，就是知机，啊，就是他神机妙算要知机，啊，但是我们认为那是只有诸葛亮做得到啊，啊，或者刘伯温啊，啊，姜子牙啦，事实上孔子就说啊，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只要怎么样呢？君子上交不谄，下交不读啊，其知机乎？啊，看你上交。你对上不会谄媚，不会去逢迎拍马叫谄媚，不会为了自己的前途啊去逢迎拍马，这就是廉洁之人。你对下呢，下交不堵，你也不会去亵渎你的职责，简单说你不会接受这个下面的人他们的一些啊奉承啦贿赂啦啊，不会做这些事情，下交不堵。所以他是用这个上，就是说君子如果居于一个做官的位置啊，还能够向上不啊逢迎拍马，向下呢又能够一介不取啊，那这种人呢格物致知，没有物欲的人呢，其实每个人都有大智慧，就是物欲太重，欲望太多，贪心欲望太多。你没有贪心欲望的人呢，你就会有知机的这种智慧就会出来，其知机乎啊。他说你如果做得到这一点，知机其知机乎啊，你就知道机了，你就有知神机妙算的智慧就出来了。那什么是机呢？机者动之为急之先见者也啊。所以机就是动之为啊，就是任何一件事情发动以前呢，啊，它有一个先兆啊，有一个先兆啊，就是很细微的一个先兆啊。事先的一个征兆，那有智慧的人可以看得到这个征兆，啊，可以看得到这个征兆，所以吉之先见者也啊，他这个没有把凶写进去，意思就是吉凶有先见之明的意思，你会有先见之明，啊，一个事情是好事还是坏事，啊，那在还没有发生以前呢，就有那个征兆啊，那有智慧的人可以看得到，叫见机，啊，就有先见之明就可以看得到。他可以知道，哎，这个事情是好事还是坏事，是可成会成功还是会失败啊，是祸还是福，对吧？这叫做先见之明啊，先见之明。君子见机而作，不事终日啊。所以君子呢，见机而作，看到机，马上就可以决定了，不用整天在那边研究了半天，啊，探讨了半天，开会开了半天都不能做决定。一见就知道，因为他正直廉洁啊，啊，不欲则刚啊，啊，格物致知啦，啊，他有智慧可以很精准的判断出来啊，这个事情会成功会失败，该这样做该那样做啊，是吉事还是凶事啊，他有这种智慧，这是每个人都有的智慧哦。但是一个团体里面需要有这样的人啊，才可以带出正确的方向。要不然什么事情都没办法决定啊， 没办法决定一个正确的方向啊，因为他没有知机的能力。为什么没有知机的能力呢？没有见机应变的能力啊，就是因为心中的七情六欲太多啊，所以要赶快把七情六欲给化掉。七情六欲化掉以后，你一个字都不认识都可以见机而作，
像六祖慧能就是这样子啊，他一个字都不认识啊，但是他很清楚，我现在应该在哪里？我现在在猎人队里面，我现在要出来弘法了，啊，时机到哪里，他搞得都很清楚。我要往哪里走？我要在哪里停顿下来？啊，我跟这个人是善缘还是恶缘？他都搞得很清楚，啊，这要见机而作。所以不是终日啊，不用整天呢在那边等待啊，不用等待时机啊，时机到处都是啊，一见到就可以发动了。所以意曰戒于时不终日真吉，所以这就是易经里面讲的戒于时不终日啊，真吉啊，戒如石焉啊，就耿戒像石头一样，一戒不取像石头一样，谁都诱惑不了你，完全没有七情六欲啊啊，这种人啊智慧大开，宁用终日断可事矣啊啊，这种人哪需要整天去计划啦，去开会啦，去讨论啦，不需要啊，断然可事，当机立断的意思啊，啊，当机立刻就可以判断，啊，当下就可以判断，啊，是就是，非就非，成就成，败就败，啊，了了分明，这叫断可事矣。所以君子知为知章啊，知柔知刚，万夫之望啊。所以要君子呢，要知为知章啊，就是啊，就是看到隐微的地方啊，看到隐微的地方，所以见微知著啊，就看到就知道它显著的那一面在哪里，要见微知著。有一句成语叫见微知著啊。就是由小可以见到大，很小的地方可以看到很大，叫知微知章啊。用小地方可以看到大，然后知柔知刚啊，啊，然后知道啊，该柔的时候柔，该刚的时候刚啊。所以柔啊，可以柔到这个啊，无为无我。那刚呢啊，可以呢刚强到百考不退啊，这种千磨万考永不退志，这刚强啊。所以这个是知柔知刚啊，所以他是能柔能刚啊，又有这个智慧呢，见微知著啊，就可以成为万夫之望啊，可以万人仰望。所以这边强调这个知机，那知机呢，这是孔子补述的啦，就是要有见机而作的智慧，而这个智慧从哪里来的呢？戒于时啊，所以我们要时常提醒自己，修道就是要怎么样，要漠视肉体的欲望，要重视心灵的纯净。当你重视心灵的纯净，漠视肉体的欲望的时候，你就算是没有信仰的人，你也是有道之士。你如果是一个大道场的一个主持人啊，像天主教的这个教皇，从来都是做到死才换人的，只有上一任教皇啊，他是引咎辞职的，有没有啊？他辞职不干了，为什么？因为他下面的主教啊，下面很多主教啦、神父啦，有道德地位的这些啊宗教领袖啊，犯了很多什么性丑闻啊等等的，他觉得很丢脸了，觉得自己领导无方，就辞职下台，这很了不起啊，辞职下台了。那为什么担任到这种主教的地位啊，就像我们道场里面的前人道长这个地位了啊，还会搞这些东西呢啊？就你就算在那个位置上，你重视的是肉体的欲望，你没办法戒如石啊啊，你没办法戒如石焉呐、啊，你还是一个凡人俗人，甚至是一个披着羊皮的狼啊，妖魔鬼怪。相反，你没有任何的宗教信仰，但是你漠视肉体的欲望，耿戒如石啊，一戒不取，重视心灵的这种纯净啊，心灵的纯洁，这种人就是有道之士啊。
这种人呢就会有这个大智慧。所以我们不要认为智慧是不跟我跟我没有关系的，每个人都有大智慧啊，只要你能够戒如食焉呐、啊，就可以断可视也，就会有那种见机而断的智啊，当机立断的智慧啊，就从生命里面自然就产生出来啊。那有了这种当机而断的智慧呢，就成为万人仰望追随的对象啊，然后才可以带领大家呢啊，突破万难啊，趋吉避凶啊，走向光明之路。所以这个预卦里面呢啊，这个戒如石讲的就是一个这个见猴行狮的领袖啊，他必须有这种特质，有大智慧。而他这边不强调大智慧，而强调的是什么？离欲啊，没有欲望啊，不受诱惑。所以像那个谁啊，民进党那个大佬啊，不过现在好像也不是民进党的啊，就是施明德啊，啊，他就讲了一句名言啊，他说忍受苦难容易啊，抗拒诱惑困难啊。他说以前他坐牢受苦啊，这个很容易过去，但现在要抗拒诱惑、啊，这个好难哦啊。现在功成名就也要抗拒各种的诱惑。所以要能够抗拒诱惑啊，这种人就会有大智慧啊。但事实上他是失败，他抗拒诱惑是失败的啊。他虽然知道这个道理啊，可是还是没办法抗拒诱惑，所以就没有那种智慧，没有那种当机立断的智慧，所以就没有办法成为一个真正的领袖啊。所以戒于时不终日贞吉，相曰不终日贞吉以中正也啊，为什么能够不终日贞吉，能有这种当机立断的大智慧，为什么能够这样子？因为中正，因为以中正也啊，内以守中啊，外以行政，叫中正也。所以像蒋总统啊，以前先总统蒋公啊，他就是蒋中正自介石嘛，这个名字取得很好，就出自这个卦啊。我们现在知道蒋中正蒋介石名字从哪里来的，他的老师就是有学问的人啊啊，以前就是他是让他的父亲帮他取的名字叫蒋志清啊，这个很简单的名字，就是志向的志，清洁的清。但是那一般人他的这个学名啊，都是到学校以后入了私塾以后，由这个老师啊帮他取的，就取比较有意义的名字。所以这个介石中正就是他老师取的啊，蒋介石蒋志清啊，字介石，号中正啊，所以这个老师很高明，介石中正啊。不过他也真的成为一个领袖，他也有他当机立断的能力啊，在当时他有他当机立断的能力。所以那个时候哇，要抗战呢，国家碰到这么大的灾难啊，啊，那要到台湾来，对不对？他要选择说我在台湾啊，他知道台湾之后，他可以判断出来台湾这个地方守得住啊，所以他过来了，哎，真的守住了啊，要不然我们现在通通都是共产党在统治的了，对吧？所以这个他的名字，当然他只是有一个名字而已啊，他有没有做到我们不晓得了。啊，光名字就有这种能耐了啊！他的名字就是符合这根爻的啊，然后哎，但是也有这种效果在的啊，确确实实啊，在那个时候惊涛骇浪之中啊啊，那种一日数变的那个政局非常的诡谲啊，风云诡谲啊啊，哎，最后竟然能够风雨飘摇之中，最后能一线生机啊保留下来。如果没有蒋介石的话，老实讲，我们道也不要传了，对不对？啊，我们道的根据地就在台湾，台湾要没有蒋介石保守住这块地方的话啊，倒也没办法传的啊，就通通被中共消灭掉了。但是我们觉得这个事情放大智慧放大来看是很大，但是缩小来看呢，事实上很简单，就戒于时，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的啊。戒于时就是很多这种道场的前辈啦、点传师啊，因为我会发现他啊，这种判断事情、判断人啊、事啊、决定事情都非常的精准啊，当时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决定呢啊，事后就会发现说啊这个前人的判断是正确的啊，他的下这个决定啊高瞻远瞩啊，事实上就是有这种见机而做的能力。为什么呢？因为没有私欲，只有公心没有私欲
自然就会有智慧去判断。这种智慧判断出来的事情没办法跟众生解释，它没有理论性的啊，因为它是在事情发动之前叫动之为啊，叫先见啊，见啊，先造啊，还没有发生以前那种会成会败啊，是对是错，这个都或是或是福，这个没办法跟众人解释的，你只能做决定而已啊。在道场里面这种例子非常的多啊，前辈啊，大部分前辈都有这种啊见机而作的能力。这种智慧啊，六三虚欲毁，慈有毁啊。这个虚是什么意思呢？这个虚呢，就是眼睛啊上视啊，啊，就是眼睛啊往上看那样叫虚啊。我们知道那个眼睛这样啊上视叫虚啊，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欲，我知道要怎么样跟人家合得来啊，知道要怎么样跟，尤其跟身边的人常常共事人要合得来，我知道要怎么做得到，但是我不会演 啊我不敢弯啊，就那个先生就这样啊，我就不想嘛，怎么样，我就知道说这句话就解决了，我做这样调整一下，我一调一下我就可以把冲突摩擦啊，僵局化解，但是我就不干，斗牛，你看我看你啊，看谁先让，要虚欲啊。其实人要人相处很简单啊，同其好恶嘛啊。要好好相处很简单啊，就是你不要故意惹他嘛，你这个人喜欢什么，讨厌什么。比方说这个人吃饭呢，啊，他米就喜欢煮的软一点，或者喜欢饭煮的硬一点，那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你就故意给他煮一个啊，他喜欢软的就给他吃硬的，他喜欢硬的你给他吃软的啊，哎，那当然就不高兴了啊。像我们石冈客家人，那不喜欢吃稀饭的，你弄一锅稀饭给他吃，你不是跟我找我的麻烦吗？是客家现在还是不喜欢吃稀饭吗？是 是啊我听说不喜欢吃稀饭啊所以说你相处久你就了解嘛，他喜欢什么讨厌什么，要同其好恶啊啊，要不要故意去哪壶不开提哪壶啊。我们说我很难了解啊，你要愿意了解的话没有难，人很容易了解的，尤其是他一般的也就算，他那个人爱憎好恶啊是很容易了解的啊，你只要去观察他，你就会了解他讨厌什么喜欢什么啊，你就会很快就了解。我们作为没有办法，没有人没有办法的啊，那种身边常常相处的人常常接触，你会不了解，因为你不关心他，你不在乎，你只在乎自己的好恶啊。你要在乎的话，你看我们所有的人啊，那个老板呢，一天跟你见几次面呢？他喜欢什么，你讨厌什么，你搞得很清楚啊。对，你怕得罪他啊，就怎么样被炒鱿鱼了，对不对啊？所以你为了怕得罪老板呢，他喜欢什么，讨厌什么，你都会摸得很清楚啊。但是你老婆喜欢什么，你老公喜欢什么，你根本不想理他啊。知道我也不想，我也不想顺你的意思。所以要同其好恶啊，所以需要跟人合得来很容易的，但是我们就是不甘愿嘛。就是这样虚欲啊，就我现在我吞不下这口气，我就瞪着他，这个虚就有瞪的意思啊，这叫什么，台语有一句叫什么林啊啊，那样，对对对啊，还有一个叫什么称，是吧，什么李国庆，李国庆啊，对，那个看瞪啊，那台语怎么讲，请轻啊，你够轻啊，你够轻，轻的意思就是瞪的意思嘛，对，这个虚就是这样轻。我就听有一个藏仪社的那个礼仪师就在讲啊，说那个有人在处理那个，他说有那个藏仪社的嘛，在处理那个尸体啊，那有的尸体死了以后眼睛瞪得大大的嘛，
啊，然后那就都不懂事啊，那些年轻人啊，现在很多年轻人投入这个行业啊，就半开玩笑就，你给我亲，你给我亲，啊，就对死人他也不会跟你斗了嘛，你给我亲，你给我亲，啊，然后就出车祸，眼睛就瞎了。啊，真的、啊，这是实例啊！就是我听到那个仗义车人讲说，哎，就骑机车出去啊，啊，哎，就撞车，然后眼睛就瞎掉了。啊、所以，尤其是死人，千万不要讲这个话，你够急、啊。嗯、啊。所以这个虚就是这样啊，眼睛上视来瞪人啊，就是我明明可以跟你呢很合得来的，我也知道要怎么做得到叫欲，我知道，可是我悔啊，但是呢。我终于后悔了，为什么？迟有悔，因为我迟疑，我迟疑，啊，我一直延误这个时机，我迟疑。就有时候呢，一句话就可以解决的，可是我就说不出口，我迟疑，啊，迟疑到最后呢，你就要后悔了，啊，所以虚欲你就会后悔，有一天你就会后悔。为什么会后悔呢？因为太迟了，啊，等你后悔的时候已经太迟了。所以我们要同极好恶，要了解他喜欢什么。跟一个人相处，一定要了解他喜欢什么，讨厌什么，然后不要去惹他，不要故意去惹他，啊，不要去惹到他这个部分啊，不要反其道而行啊，不要说这个啊故意去触犯人。所以这个虚欲啊，就是今天我们要跟人合得来啊，啊，要不要迟疑不决啊？要化解人与人之间的冲突啊，不愉快，啊，要能够这个啊，当机立断呐、啊，要赶快解决啊，不要在那边犹豫不决，最后你就要后悔了，因为迟疑所以后悔。相曰：虚欲有悔啊，未不当也，啊，所以这是一个把自己放在不当的位置上，啊。所以不当的位置就是说，明明做得到不做，明明可以化解不化解，啊，明明可以这个和解的，你不愿意去和解，啊，这就是未不当也。啊、所以你看这个名誉和虚誉这两个，名誉就是哇，大声一下，很会吵，很会闹的，啊，虚誉就是这样，啊，所以大部分家庭里面都是这样，父母亲哇声音好大，然后小孩子。对、啊，然、啊、后小孩子就这样，啊，所以呢，那这两个一加起来就杀手了，啊，啊，就是哎，整个和局啊就破掉了。九四犹豫大有德，勿疑彭和瞻，啊，这个犹豫啦，这个犹豫的意思就是说有以为豫啊，有以为豫啊。不是犹豫不决的那个犹豫啊，啊，有以为豫，啊，就是豫卦之所以成为豫卦，就是因为这根爻，对不对？上下相应嘛，豫卦之所以成为豫卦，在这根爻，下面上那个第二根爻，那个有大智慧啊，啊，能刚能柔啊，知为知张啊，知柔知刚啊，万夫之望。啊，那是一个很好的领袖啊，是让人敬佩的、追随的，但是不是真的可以融合到融合这些团体的，让人与人之间啊相处的融洽无间的是在这根爻啊，犹豫啊，所以你光用智慧还是不行的啊，光用智慧会让人佩服你啊，让人追随你，但是要用什么慈悲、宽容、信任。啊，要慈悲、宽容、信任，才可以真的大得民心呐、啊，才可以让人感动啊！啊，不只是佩服你而已、啊，还能够感动人啊！所以有以为豫啊，啊，有以为豫。对，之所以为豫卦就在这里，为什么呢？大有德，因为心量很大，大有德啊，心量广大啊，他心量很大，所以可以得有德的意思就是得民心的意思，因为这个豫卦讲的是要。融洽人心呐、啊，所以他有得人心，大得人心之相啊。所以有大得人心
啊，然后物以啊，用人不疑啊，大得人心啊，就是哇，好多人呢、啊，四海归心呐、啊，大家都来了啊。然后因为你慈悲啊，除了这根爻六二爻有智慧以外，而且还有大智慧又有大慈悲啊，心胸宽大，所以大家都来支持你了。那支持你的话，你就会怀疑啊，这些人这么多人来了啊，我要带领这么多人啊，会不会里面有一些捣乱分子啊等等的啊？不要怀疑，勿疑啊。其实一群人聚在一起哦，不是一个人可以领导的啊。这种聚在一起，我们前面讲的，一开始就讲了，因见之上帝以配主考啊，人管不到的地方，仙佛神圣都加入了，对，所以我们不要太担忧啊，不要疑虑太多啊，这样子呢才会蓬合沾呐、啊，就是蓬合沾的意思，就是这个聚众啊聚人如聚法啊，就能够聚一大群人呐、啊，而且不是乌合之众啊。用很简单的方法就把人聚在一起，团结在一起。No, 就像什么沾，现在人比较没有用这个，女生我们不太聊，女生不是用那个发沾嘛？啊、这个发沾呢，很简单就可以把一头乱发把它做成一个发型出来，是不是这样？发沾的做功能在这里，到底沾是个什么东西？啊？插下去嘛，对啊，然后头发这样盘起来一插，就聚起来了啊，就发型就出来了啊。以前古代女生没有像我们现在发型这么多了啊，都是长头发，然后用发簪啊，做一个型以后就把它固定起来啊。所以这叫聚人如聚法啊，叫蓬合簪，聚人如聚法啊。那头发那么多就可以聚在一起，不会走样，不会变形啊。蓬合簪，为什么呢？因为大。你心量广大，还有什么勿疑啊？没有猜疑啊，没有猜忌怀疑，所以有这种特质的人呢、啊，就可以啊，聚人如聚法啊。然后呢，这时候预卦就真正全面发动了啊。相曰：有欲大有德，自大行也啊，就可以自行也啊，就是这种见猴行狮啊，大行于天下。然后大有德就是得到四海归心、啊、得到很多人的支持拥护、追随。六五贞吉恒不死，贞吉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预卦呢，天下还没有太平啊，还是在见猴行狮啊，就是还在发展阶段的时候啊，那么不要居君位啊，不要居君位啊，如果居君位的话啊，居君位啊，就是第五个位置叫君位，君王的位置啊，不要居君位，如果居君位的话呢，就会啊虽贞亦吉，这个贞吉的意思就是虽贞亦吉啊，虽然你正直啊，但是还是有疾病啊。不要居那个尊贵的位置，要在下面推动比较好啊！你在那边居尊贵的位置，你就被拱起来了啊！所以就算你很正直，还是有吉，因为在发展中啊，最好不要要虚位啊，这个要虚位啊。叫虚位待显啊，所以像以前那个。以前那个秦国啊，统一天下以后啊，后来因为暴政嘛啊，就我们上面讲了上慢下暴啊，所以天下要乱了、啊、那时候就有一个叫做陈胜的啊，那这个陈胜啊，他就起兵造反嘛、啊、很快的就哇攻城略地啊然后就建立了一个国家，很多人支持他，那他就急着要称王了、啊、哇现在我军队有几十万啊
那统领这么大片的地方，我就要急得要当皇帝了，要当国王了，要称王啊。那就有这种贤能之士告诉他，虚位待贤啊，说现在还在打天下的时候，你不要急着称王啊，所以叫他虚其位啊，说我们等待真正有贤德的人出来，我们出来打天下是为了要解救苍生啊，不是为了自己要当国王啊，当皇帝啊，叫他虚位以待贤。结果他听不进去啊，他就称王了，称楚王，哎，不久就被消灭掉了啊。所以他好像出来才两三年而已啊，啊，就被消灭掉了。所以这就是所谓的啊，要虚位待贤，不要居这个君位啊。那如果居君位的话，就要很正直啊，就要非常正直。但是非常正直呢，还是有急啊，还是有急，所以这个位置不好居啊，啊，还是会有疾病啊，还是会受到很多的打击啊。这个疾病不一定身体生病了、啊，会有很多的毁谤啦、攻击啦等等的啊，恒不死。但是因为真，因为他很真正直，所以说他可以恒不死啊，可以恒不死，可以还维持说啊一息尚存，还不会被消灭掉，恒不死。相曰：六五贞吉，成刚也，啊，恒不死，终为王也。六五啊，阴居君位啊，他是阴爻嘛，居于君位啊，就是他还没有气候还没有成啊，羽翼未丰啊，气候未成啊，他就放在那个位置上啊，被拱在那个位置上，所以叫成刚也。就是阴成刚啊，柔成刚，有这个阴成阳，柔成刚啊，阴居阳，柔成刚之象啊。简单的说，你没那个福报啊，没那个德性啊，还没有到那个位置，还有时机也没有成熟啊，你硬要居那个位置啊，叫成刚啊。所以说怎么办呢？真的被放到那个位置上怎么办？要恒不死啊！那你不要想发展了啊，不死就不错了啊，不要被消灭掉就不错了。要不要被消灭掉的办法，就是要忠为王也，要能够守忠啊，还要能够守忠。能够守忠的话，还可以保存，还可以保留保留一丝元气啊，啊，不至于被消耗殆尽了，要守忠。像陈胜就没有了，陈胜就被消灭掉了啊！他称王称的太早、太快、太急。像那个项羽也称西楚霸王，楚霸王啊，横霸天下，称霸天下，最后还是灭亡了。刘邦呢，已经天下都平定了啊，人家要尊他为皇帝啊，他再三的推辞。他是这样，他就觉得自己德性不够，再三的推辞。后来真的是没有，因为天下所有战争都平息了，他才接受了，接受出来成为一个皇帝，所以他就懂这个道理。他一路上走过来就懂得这个道理，就是啊，虚位待贤这个道理。他觉得哇，这个世间有贤德的人太多了，我算什么呢？啊，一定要这个样子呢，才可以呢，啊，才可以在这种还没有大局未定之前呢，才可以推动所有的人呢，啊，心甘情愿的呢，来牺牲奉献，行功了愿啊。上六名誉，成有余，无咎啊。名誉是什么意思呢？啊，这个名就是阴的意思啊，啊。那什么叫名誉呢？就是我们一群人聚在一起要做什么事啊？要做坐月崇德，因见之上帝以配主考啊。那主考是什么呢？尧舜禹汤文武周公啊，啊，通通要做的事情就是普度众生嘛，要做这些事情，聚在一起就是要有做有意义的事情啊，啊，要去传道救人啊，要做这件事情，要行王道于天下啊，所以叫做这个自大行也嘛，要行王道于天下。
但这个名誉就不是的啊，名誉是讲说一群人在一起啊，吃喝玩乐，这叫名誉啊，小酒拎一杯，哈、啊、那个叫什么啊，喝大了，啊，就是欢喜到顶了 啊，喝酒作乐叫名誉。所以他这个名呢是属阴的，阴的又属于物欲的，物欲啊，物质欲望，大家在一起哇，吃喝玩得很快乐啊，叫名誉。这种是属于有福报啊啊啊，一群人很有福报。我们现在台湾人很喜欢这样讲啊，大家聚在一起啊，喝酒啦，唱歌啦啊，然后这个或者出国去玩呐、啊，有钱人这样的、啊，大家聚一团出国去玩呐、啊。出国旅游啦，等等的啊，唱卡拉唱 KTV 啦，什么啊，就最喜欢唱歌啦、游玩啦啊，要不然就是吃好吃的啊，吃大餐聚餐啊，或者像所谓贵妇下午茶，这都有福报的人呐、啊，有福报的人就很容易这样子，名誉虽然很快乐，而且是一群人在一起啊，但是整天都是享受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是会幽冥阴冥地府啊，这些重视物质享受，最后都会下地狱的。啊，所以叫名誉，可是都是有福报的人，所以居于上位啊，居于上位啊，所以成有余啊，无咎，就是告诉你啊，成功的人啊，要有余啊，要懂得改变啊，不要整天享受自己的成就啊，所以成功的人要改变，要有余啊，余就是改变的意思啊，要能够改变，然后才可以无咎。才不至于呢，啊，这个一生的努力啊，最后呢，就是吃喝玩乐，啊，然后来说我现在要爱自己，要对自己好一点，要享受，啊，最后这些享受呢，就把你的福报呢消耗殆尽，所以要改变，啊，要改变，要改变到什么？因见之上帝以配主考啊，啊，要牺牲奉献，要替上天办事。啊，要跟这个历代的圣贤效法看齐，要配，你要配得上这个主考啊，啊，配得上这些历代祖先啊、圣贤他们的功业啊，他们那种救世济民的功业啊，这就要向这边去调整改变，才可以无咎啊，才可以不犯错啊，才不会造罪业的意思。所以相曰：名誉在上，何可长也啊？啊，虽然你居于上位，你很有成就，啊，但是呢，可以长久吗？不可长久，啊，所以像我们这个大德林前人，哎，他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他可以过什么样的日子？他可以环游世界，对不对？啊，他可以到北极啦、南极啦，坐游轮啦，他有这个钱啦，是不是？啊，他可以过那种锦衣玉食、享受的日子啊，可以揪团啦、啊、亲友团啦、啊，整团出去玩啦、啊，啊，下半辈子可以这样过的，对不对？可以名誉，哎，可以名誉啊，啊，享受不尽啊。失钱人也是啊，啊，辛苦努力的一辈子啊，那最后牺牲奉献在道场，这就是所谓的成功而能够改变，成有余，啊，才无咎。但如果过那种日子的话，名誉在上啊，何可长也啊？那怎么会长久呢？不可长久啊！所以以前后学的前人侯前人啊，在两年前、三年前归空的啊，他到95岁那年归空成道，他就跟后学讲说，因为他本身也是啊很有福报的人呢、啊，他说他的老朋友。都是事业有成就的人啊，他说那些老朋友没有在办道的，没有在修道的，没有在牺牲奉献的，都不见了，享受不了多久，福报用完了就死了，就不见了啊。那相反呢，他把自己退休以后就开始来办道啊，所以才可以那种长寿健康呢 啊，那最后呢死而不亡，归空以后还成为仙佛神圣啊，所以这才是可以长久的事情啊，啊，不然你有大福报啊，又居于尊贵的位置，光知道享受这种物欲的满足啊，那是不可长久的
何可长也？这是孔子告诉我们的啊。所以这个是啊，我们的豫卦啊，豫卦对我们道心的这种重要性，就是我们都在啊背负一个使命，就是要道传万国九州啊。那道传万国九州呢，就是要建立在豫卦上面，你要让这群人修道办道啊，能够和乐融融，大家在一起啊，哇，很快乐，很祥和，很融洽，没有是非啊，没有互相攻击啊，没有互相毁谤，只有互相帮助，这样才可以把道传出去，才可以见侯行师。那么梅嘎在哪里呢？叫顺以动啊，要柔顺，要温柔慈悲啊，温柔慈悲，而且还要怎么样，牺牲奉献啊，要付出很多啊。啊，这个关键在这里。还有什么？你要有智慧去做正确的判断。那不是说你书读得好啊，知识丰富就有智慧，没有欲望啊。你要有办法能够喜怒哀乐之未发谓之中啊，能够让自己的情绪和欲望啊透过修持归零，让自己保持在这种啊没有情绪没有欲望的状态之中啊，这时候就会有智慧做出精确的判断，然后才不会呢以盲导盲啊，才不会瞎子引着瞎子啊乱办一通啊，才会诶走到正确的路，走到哪里就开到哪里啊，不会处处碰壁啊。那这种智慧其实很简单，就是常常回光返照。回光返照的目的是要让自己呢漠视肉体的欲望啊，重视心灵的纯净，就是这样。越修修道修得好不好，不是在你说哇学问越来越好，口才越来越好，能力越来越强，重点在什么？他欲望越来越少，脾气越来越好啊，越来越慈悲，越来越有爱心，这就修道成功了啊。那这种人呢才可以，不是光自己修而已，自己办，这种人才可以呢带别人修，带别人办啊，才可以口啊，才可以口几瓜狼来修都啊，不是光自己修而已。所以这些就是关键所在，这今天我们这堂课都讨论得很清楚。最怕的就是这个名誉虚誉，还有这个上六的名誉啊，最怕就是哇你啊大虾小虾啊，很爱吵很爱争执的啊，那这是一种，这个破坏和谐啊。还有就是啊，还有就是不是大虾小虾，就是大小眼啊，大眼瞪小眼啊，彼此看不顺眼，这样这个也是啊，这也是会后悔的。那还有就是呢，大家聚在一起啊，哎，快乐啦啊，吃喝玩乐啦，唱歌啦啊，旅游啦，很多人喜欢这样子 啊聚在一起就是唱歌旅游啊。像这次后学从这个啊去带团去那个神威嘛，从神威回来以后呢，道心憋了好久了，终于有一位道心跑来问后学，点师回程的时候可不可以唱歌？我说好啊好 啊，你们已经憋那么久，唱吧。我才说唱歌吧，那个司机就讲了，那个驾驶就说啊，对不起，很抱歉，我们刚好这台车卡拉 OK 送修。啊，这人聚在一起就想要唱歌啊，对不对啊？他都要好表现呐、啊。我说好吧，那我就让你自己清唱，他又不要。嗯，啊，他没有音乐伴唱啊，他就后来他就跑去睡觉去了。嗯，我说回程的路上就要做什么？心得报告嘛，心得分享嘛，这是最好的，对不对？我们就一路心得分享回来啊，每个人都起来讲啊，你到佛山之旅啦，到神威之旅啦，你有什么心得，有什么感想？哇，那个很热闹的、啊，一路这样讲回来多好啊！但是大家的啊，上游览车一群人聚在一起啊，就是想要唱歌啊，要玩啊，唱啊，吃啦、啊，喝啦、啊，就是这样啊，这就是所谓名誉啊。所以这个是
我们带领众人啊来修道办道普度众生啊，要注意哪些事情，这里面都讲得非常清楚啊，大家好好去研究一下。好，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一再谢谢大家。